远方的家长城内外摄制组来到甘肃省酒泉市，寻访丝绸之路上千年古城锁阳城。非常坚固的城墙到现在依然完整地留在这个大漠上，可以说它是一个历史的见证，也是一座历史的丰碑。品尝酒泉人眷恋的家乡味道，糊锅。但是这麻花本来是硬的嘛，泡在这个汤里面之后，麻花非常的软。感受酒泉夜光杯的独特魅力。哇，这个声音很清脆啊。对，咱们说君子如玉响。远方的家大型系列特别节目《长城内外》第124集，河西重镇酒泉，正在播出。远方的家长城内外摄制组离开张掖，来到甘肃省酒泉市。酒泉位于甘肃省西北部河西走廊的西端，是甘肃省面积最大的城市。酒泉自古就是中原通往西域的交通枢纽，也是丝绸之路上的军事重镇。我们来到酒泉的第一站是瓜州县，摄制组要去探访一座丝绸之路上的千年古城遗址。汽车行驶在路上，车窗外是苍茫的雪原和浩瀚的戈壁，这也让我们尽情领略着雄浑壮美的西北风光。爱美丽中国，看远方的家。远方的家长城内外摄制组这一站来到了甘肃省酒泉市境内的瓜州县，这里目前也保存着许多古长城的遗迹。我们一路上开过来的时候，放眼望去都是一片苍茫的景象，两边都是荒漠、沙丘和戈壁。而我现在所来到的锁阳古城呢，它却被誉为是荒漠当中的一片绿洲。虽然说现在是冬季，但是你看我身旁依然还生长着许多干旱地带的植物。而锁阳古城呢，也是中国目前保留最完整的一座唐代州城，同时它也被列入了是世界文化遗产名录。这一次呢，我们也有幸请到了酒泉电视台的秦川老师，带我一起来了解一下这座锁阳古城。秦老师你好。你好。好，之前拍电视是不是经常来到锁阳古城？我大概在20年时间里面来了好几十次吧。几十次了。几十次，因为我们一直在拍这个丝绸之路题材的一些纪录片。秦川是酒泉电视台的资深导演，今年51岁，他曾创作了《大河西流》《敦煌画派》等多部优秀纪录片，也曾多次来锁阳城进行实地拍摄，对这里非常熟悉。听他讲，锁阳城曾是丝绸之路上一座重要的城池。2014年，作为丝绸之路起始段和天山廊道路网上的古代遗迹，锁阳城也被列入世界遗产名录。锁阳城是整个丝绸之路上的一个，应该说是一个文明的标本。为什么这么说呢？非常完整，完整的让出乎意料。出乎意料哈。啊，就是人没想到古代城市里面所有的形制都在这存在，所有的形制啊，包括它的城市的建筑、军事的攻防体系、民居，所有的东西它在这儿完完整整的，几乎是完整的保留下来。听秦川讲，锁阳城位于瓜州县城东南60多公里处的荒漠戈壁中，南依祁连山余脉，东西两侧分别有疏勒河和榆林河。由于地处丝绸之路的交通要道，又是多民族汇聚之地，锁阳城具有极为重要的战略位置。古城分为内城和外城两部分，外城面积达到80万平方米，内城面积有28万平方米，城墙总长度达到6.4公里。我们跟随秦川穿过外城墙，进入到外城与内城之间的缓冲区。特殊的地理位置使锁阳城历来都是兵家必争之地。据史书记载，锁阳城曾发生过多次大的战争，为了坚守城池，这里建有完善的军事防御体系。这个城只有就是一个军事存在，因为它在这个汉唐的长城线上是一个关卡。因为到唐朝的时候，我们的玉门关已经移到这个周围了，就在它的北边。玉门关就在北边，这是海关啊。
哎，然后从汉朝开始的长城线是在它的北边，一直延伸到敦煌。哎，听秦川讲，锁阳城至今已有1700多年历史，它始建于汉代，兴盛于唐代，曾是唐代瓜州的州城所在地。瓜州被誉为中国锁阳之乡，这里土质疏松多沙，光照充足，很适合锁阳的生长。由于古城周边遍地生长的锁阳，人们便把这座荒废多年的古城称为锁阳城。听秦川讲，锁阳城是国内目前保存最为完好的唐代形制古城遗址，内城设有北门和西门两座城门，夯土城墙的墙基宽19米，高10米左右，马面、角墩、护城壕等防御设施一应俱全，构成了立体性防御格局。走进北门，登上城墙，一座规模浩大的古代城池呈现在我们眼前。哇，从这边望，就是整一个内城的景象都可以尽收眼底了。啊，远山、雪山，远处就是祁连山吧？古城，荒滩啊，全部在这儿。内城里还残留着很多建筑遗迹。一段南北走向的隔墙把内城分为一大一小东西两座城。经专家考证，东城是行政机构所在地，而西城是居民区，体现出中国古代城池的整体性和防御性。我们通过这个考古发掘以后，发现它的街道原来的店铺啊、民居啊，还有包括在那边还发现的有粮仓，发现底下有粮食。所以这个古城真是非常壮观，也非常完备。内城的布局合理，自成体系，既有中原城市的对称与规整，又有边塞城市的独特之处。听秦川讲，锁阳城的建筑规模是新疆交河故城的2倍。在中国现存古城遗址中，锁阳城完全可以与交河故城和高昌故城相媲美。远处连绵起伏的祁连山白雪皑皑，巍峨雄伟，这壮阔雄浑的美景也曾被无数古人所吟诵。我每次我站在这个地方，我就会想起一首唐诗啊，这就是王昌龄的那个《从军行》，他怎么讲，叫青海长云暗雪山，孤城遥望玉门关。他写这个诗的时候就在这儿有过体会的，这种唐朝边塞诗里面描绘的那种非常壮阔啊、非常苍茫的、散发着英雄主义气概的那种气势啊，我们在这儿是尽收眼底。我们走在城墙上，放眼望去都是茫茫戈壁。不过听秦川讲，在明朝以前，这里曾是一片绿洲，不远处的疏勒河为锁阳城提供了充沛的水源。疏勒河是我们大陆上很少见的向西流淌的河啊，一般都是向东流的。哎，对，一条大河向东流嘛，但是我们的疏勒河是向西流的。这个我们的长城线恰恰就是沿着疏勒河一路向西啊，沿着长城线的。对，疏勒河是长城线的一个保障。听秦川讲，在疏勒河流域有200多公里长的汉长城和100多座烽燧，他们沿着疏勒河一路向西，像一条臂膀伸向西域，成为丝绸之路的有力保障。那这儿的农田灌溉是不是也是用的是疏勒河的水？疏勒河是提供了农田灌溉，而且提供了我们整个丝绸之路交通线的这个保障。据专家考证，锁阳城的兴衰与疏勒河有直接关系。明朝时，由于疏勒河改道北移，流经锁阳城的河水断流，使得绿洲荒芜，土地沙化，这座丝绸之路上的千年古城也就此荒废。这个瞭望台，它应该说主要的作用，就是和周围的那些大小烽燧、长城线上的大小烽燧接信号的，就产生一个联络的这样一个作用。是联络的。那么它这个哨兵在上面执勤的时候，它有可能看到的，那范围比现在要大得多得多。我们来到内城西北角，这里有一座18米高的角墩，上面是瞭望台。据说当年士兵一旦发现敌情，就通过烽火传递信息。而且这个建筑啊，它结实到什么程度了？以前700年，
而且这么高，这么孤立的这么一个建筑，它没有倒啊。听秦川讲，古城四角原来都有角墩，但由于自然风化及流沙侵蚀，如今只剩下这一座，它也成为锁阳城的标志。瓜州素有世界风库之称，风特别大，有好多的建筑是被风毁了，那么这个建筑这么高，目标这么大，没有被风毁，是因为这有通风孔。哦，我们戈壁上的这个万里长风吹了几次，也没把它吹倒。这应该是从建筑学来讲是一个奇迹。瓜州常年盛行西风，而且风沙特别大，建造者在角墩上开凿门洞，既能减少风沙对角墩的侵蚀，又能供士兵遮风避雨。公元1227年，西夏政权灭亡，长期守卫锁阳城的西夏军队弃城而走，锁阳城被吐蕃部落占领，其后又经历了伊吾、哈米等地方势力的争夺，战争连绵不断，使锁阳城受到不同程度的损毁。再加上由于河流改道，土地沙化严重，明朝时这里便逐渐荒废。我每次站在这个城墙上，就感觉到我们的这个整个一个汉唐的历史啊，在这儿就复活了，就是一个丝绸之路文化的文明的一个标本，它活生生的见证了我们1000多年的这种历史，在这儿发生过无数次的攻防的战争，但是呢，它在整个这个建成的这1000多年时间里面，一直屹立在大漠上不倒，可以说它是一个历史的见证，也是一座历史的丰碑。我甚至觉得它是一个写在我们西北大地上的一首唐代的边塞诗。作为连接西域与中原的交通枢纽，锁阳城与古老的丝绸之路相伴相生，它历经沧桑留存至今，已经成为一笔宝贵的文化遗产。离开角墩，我们来到锁阳城东边1公里处，这里有一处寺院遗址，被当地人称为塔儿寺。在遗址北侧还残留着一座10几米高的佛塔，它原来不叫塔尔寺，这塔尔是当地的牧羊人叫的。哦，就说明啊，这个历史中断了，中断的非常厉害。那之前叫什么名字呢？之前最早的记载啊，瓜州的州府有一个阿育王寺。哦，他应该说他最早的名字叫阿育王寺。听秦川说，塔尔寺原名阿育王寺。据大慈恩寺三藏法师传记载，唐代高僧玄奘法师前往印度取经，路过瓜州时曾在这里讲经说法。西游记里面说的白龙马是在这儿买的，然后呢招了一个徒弟胡人、石盘陀，就是后来孙悟空的原型。那浑身是满身是毛嘛，这就是当地放马的一个胡人。东汉末年，玉门关从敦煌迁移到距离锁阳城不远的地方，并在此设立了800多年，从而使锁阳城成为出玉门关的必经之地。听秦川讲，当时玄奘在瓜州停留了1个多月，在此做出关前的准备，并收石盘陀为徒。锁阳城附近有两个著名的一个石窟，一个是榆林窟西边，一个是这个东千佛洞在东边，在东边。这两个窟里头都有非常清晰的西夏人当时记录下来的唐僧取经图，既有三藏法师传的文字记载，又有榆林窟和东千佛洞的图像的记载。石盘陀和枣红马就是后来小说西游记中孙悟空和白龙马的原型。在秦川看来，瓜州就是孙悟空的故乡。当年是一个宏伟壮丽的庄严的一个大型的佛寺大型佛寺。这个应该说是我们整个丝绸之路，沿线应该说是比较大的一个佛教的中心。从遗址的规模来看，这座寺院当年非常宏大，如今还能看到几座大型佛殿的台基。遗址北侧的佛塔呈圆形，直径约5米，塔高14.5米，塔形庄严大气，虽已残破，
但仍旧显得十分壮观。既然是阿育王寺，那一定是和佛舍利有关了。按照我们敦煌藏经洞出土的文书里面有记载，在隋朝隋文帝的时期，曾经给敦煌瓜州这边的著名寺院都封送过舍利。那阿育王寺也是其中一个。其中一个啊，在敦煌有，在瓜州有。那么瓜州有的话，瓜州就在州府的旁边，而且是著名的大寺院，他这儿有佛舍利的可能性是非常之高。据当地文物部门推测，塔儿寺地下可能建有地宫。听秦川讲，锁阳城是国家重点文物保护单位，为了更好地保护地下文物，文物部门尚未进行考古发掘。而这里是否真的藏有释迦牟尼真身舍利，也成为一个未解之谜。离开塔儿寺，我们驱车前往2公里外的一处汉代风隼。从远处看，这座高大的风隼独自矗立在茫茫戈壁上，就像一位戍守边塞的士兵。锁阳城的周围有这样的这个大小风隼，一共是17座，17座，它布成了一个像蜘蛛网一样的一个系统，所以它在这个整个这个玉门关和锁阳城这一个地带，用这个长城的4条线，有4条风隼线和锁阳城连着啊，4条，就是一个严密的一个军事防控体系啊。听秦川讲，目前在疏勒河流域还保存着135座风隼，这些风隼作为汉代长城的一部分，在当时对保护丝绸之路的畅通曾发挥了重要作用。就是疏勒河流域的这个汉长城也好，唐长城也好，他们的这个重要的作用就是第一，打通丝绸之路，第二，保障丝绸之路的畅通，保障我们物资文化交流的这个顺畅啊。所以它不是保守的象征，它反而是开放的一种体现。我们通过西北的长城啊，向西延伸，向西方打开大门啊，欢迎西方的这个文化物资人员进来，所以它是一种开放的这样。然后我们也是保护我们中原的文化，中原的物资通过这条道进入这个西方世界啊，进入西方世界。所以我就觉得我们伟大的汉长城，我们疏勒河流域的这个长城线，是在我们整个丝绸之路文明的这个塑造和建设当中发挥了至关重要的作用。将近一千年的时间，丝绸之路畅通无阻，真是我们的这条长城线是起了重大作用，可以说是居功至伟。伴着夕阳的余晖，戈壁滩上一片静谧，这座风隼千百年来一直矗立于此，静静守望着远处的锁阳城，它仿佛也在向我们诉说着曾经的往事和岁月的沧桑。品尝酒泉人眷恋的家乡味道，糊锅麻花本来是硬的嘛，哎，泡在这个汤里面之后，麻花非常的软，感受酒泉夜光杯的独特魅力。哇，声音很清脆，这个声音很清脆啊。对，咱们说这君子如玉响当当。远方的家大型系列特别节目《长城内外》第124集，河西重镇酒泉，正在播出。离开瓜州县，摄制组来到酒泉市宿州区。酒泉古时候称作宿州，如今甘肃省名称中的宿字就来源于此。这里也是丝绸之路上的一座军事和商贸重镇，当年南来北往的商旅汇聚于此，形成了丰富多元的特色饮食文化。我们来到酒泉，就听说当地有一种小吃名叫糊锅，深受酒泉人喜爱。在民间文化学者霍俊的引领下，我们走进一家做糊锅的街边小店。店面不是很大，但是顾客还挺多的，哎，挺热闹，哎，就这么一点儿，来的老顾客，都是在这儿买吧？哎，都在这儿。哦，对，这是酒泉的特色店。啊，您就是本地人？哎，不是，您不是本地的，外地。那怎么就今天早上过来吃糊锅呢？喜欢这一口，就是吃惯了，待时间长了嘛，待的时间长了，就习惯这个味道了。那一般当地人是不是早上的时候都会选择吃糊锅？上班族还有一些老住户。听霍军说，糊锅是酒泉人早餐的首选，很多人都习惯早上吃一碗热热的糊锅。从外观上看，
糊锅很像北方地区常见的胡辣汤，它的做法很独特。做糊锅时，先要熬制好鸡汤，再放入鸡丝和胡椒粉等配料，然后加入面筋、麻花和粉皮。老板你好，我们要两个大碗的。我刚刚听到说这个顾客的话，在吃面筋的时候，还有麻花的时候，比例可以自己选择，是吧？哎，是的，它可以三样东西，包括粉皮啊，都可以选择。我们端着两大碗热气腾腾的糊锅坐到桌前，听霍军讲，吃糊锅一定要趁热，热热的糊锅味道最好。我发现这个汤，其实喝的话，喝不了。为什么？因为它已经很浓稠了。但是这麻花本来是硬的嘛，泡在这个汤里面之后，麻花非常的软。面积是比较软，有嚼劲。有嚼头。但是跟就平时不泡在这个汤里面比起来呢，这个也软很多。糊锅的口感很丰富，面筋酥软，粉皮滑爽。听霍军说，由于糊锅汤里加入了大量胡椒，具有很好的驱寒作用。冬季时吃一碗热热的糊锅，全身都觉得暖和。我吃进去的感觉就是它这个胡椒的味儿非常浓。苏州历来是河西走廊嘛，西域的一个通道要塞，所以在晚清的时候一直到民国，这个地方都是各地客商交流比较多的一个地方，所以从西域来的这种胡椒这个佐料，印度产的嘛，所以说成了这个里边的主要的一种调料。胡椒最早出产于印度，后来由往来于丝绸之路上的商旅带到中国，当时胡椒的价格非常昂贵，据说堪比黄金。那像这胡锅的话，有多少年历史了？这个应该说，主要是晚清到民国时期在这一带形成的河西走廊独具的一种早餐食品。听霍军讲，胡锅已经流传了100多年，最初是当地牧民的一种饮食。酒泉属于半农半牧地区，过去牧民们外出放牧时，经常把水烧开，打点面糊，将麻花大饼放入锅中，就这样一锅热腾腾的饭就做好了。慢慢的，这种吃法就演变成如今的糊锅。本土的人到了外地去工作，或者到北京啊、上海，前些年不太方便，没有这种方便食品，那么他都是，从飞机上烧过去啊。飞机上烧过去，不会坏的啊。家里面来了客人，专门到这个送机店端一碗回去来吃啊。糊锅深受酒泉人喜爱，据说很多在外求学和工作的酒泉人，一回到家乡就要来吃糊锅。还有人将糊锅打包之后带上飞机送给远方的亲友。那您每天早上都会来吃这糊锅吗？有吃，经常吃，经常吃啊，这个习惯了。您就是本地人，天津人啊？天津人，天津人都为什么喜欢吃糊锅呢？我来这地方十几岁来这地方的，多少年了，这个好，天热冬天吃。冬天的时候吃这个。这位老人名叫孙华晨，今年78岁，听老人说。他和老伴儿几乎每天早上都来这里吃糊锅。在北京、天津、西安的工作的，这哈毕业出去，我们过来工作，早晨早点，就吃这个。那宾馆的不吃，你吃这个。就爱来吃这个糊锅了。那老大爷说他喜欢吃这个的时候，精神劲儿一下提起来了。你跟天津人，天津吃煎饼果子一样，来套煎饼果子吃。糊锅已经成为酒泉人心中的家乡味道，只要吃上一碗糊锅。身处异乡的酒泉人就能感受到家的温暖。说说，那您一天这样能卖多少碗？卖个400-500碗。四五百碗啊！我看这店门也不大呀，数了一下，8张桌子。从早晨6点半开始卖到中午2点钟。这家店的老板名叫宋成斌，今年51岁。听他讲，作为地方特色美食，糊锅已经被评为酒泉市的非物质文化遗产。像在里面炖的话，炖多长时间呢？这个里面汤打好，在这煮几小时就行了。听宋成斌说，糊锅所用的食材虽然不多，但制作工序比较复杂，麻花、粉皮和面筋都要现做。我们跟着他来到厨房，一位师傅正在制作面筋和麻花。听宋成斌讲，这位师傅名叫邱学美。他专门从内蒙古来这里学习糊锅制作手艺。您来这儿学多久了？快半月了吧。半个月了。对，我是内蒙人。但是说是以后，我也可以说是这个半拉子酒泉人吧。为什么？因为我说，因为我以前在酒泉待过。就是我想着以后，把这个以后
不在这儿培训，培训以后，我想以后把这个家乡的味道啊带到咱们内蒙去。对，听邱学美说，过去他经常来酒泉出差，每次都来吃火锅，还带回去给家里人品尝，全家人都觉得好吃，于是他就决定来学手艺，打算回去后开一家火锅店。为了让离家在外的酒泉人也能吃到火锅，宋成斌还专门开发了便于运输和邮寄的半成品火锅。宋成斌希望能有更多人品尝到火锅的美味，让这一地方小吃走出酒泉，成为甘肃省甚至中国的知名小吃。全国除了台湾和西藏我没发过，在的全国各地的全国各地全都是发过、哦、发过的、哦、就台湾和西藏我们没发过。听宋成斌讲，他的女儿大学毕业后就负责起网络营销，还开办了网店和微店，通过新的销售模式，他每月都能卖出几千份半成品火锅。把这个最远销到美国的纽约、波士顿，嗯、甚至加拿大、德国都有卖的。这么远，这么远都有，都跨越半球了。对对 对, 对，他们在，就是说他们的亲戚都在酒泉，然后他们在外国，然后他们上去寄过去。对啊，通过网络销售方式，现在酒泉人不论身处何处，都能随时吃到家乡的火锅。这一碗碗火锅不仅仅融入了酒泉人浓浓的乡情，也成为在外游子对家乡的温暖记忆。走访西汉酒泉盛迹，我们的城市的名字就是这个泉的名字，泉就是城市的根，也是城市的源头。感受酒泉夜光杯的独特魅力。这个声音很清脆啊。对，咱们说这君子如玉响当当。远方的家大型系列特别节目《长城内外》第124集，河西重镇酒泉正在播出。品尝过酒泉特色小吃火锅，我们来到位于市区的西汉酒泉盛迹公园。据说这里与酒泉城市名称的由来有很大关系。酒泉这个地名呢，就是来自这个地方的一个我们在这儿的一个中国地理名胜，是一个泉啊、全中国地名里边含酒这个字儿的，就我们中国这一个地方，唯一一个以酒、听霍军讲、你看酒泉自古就是丝绸之路上的历史文化名城，至今已有2000多年历史，因城下有泉，其水若酒而得名。我们酒泉不光是有这样一个泉，甚至它也是边塞诗的故乡，很多著名的边塞诗，王昌龄的、王维的，都与这个地方有关、所以我们这地方不光是一个泉城，也是一 个边塞诗 的,、的一个故乡、听霍军说，在甘肃一带民间流传着很多关于李白的传说故事，而且历史上还曾有很多位诗人来到这里，并用脍炙人口的诗句赞美酒泉。我们继续前行，穿过一座月亮门，就来到一处泉眼边。哇，它圈起来这个泉、这上面还冒着热气呢啊！对对，这地下很深处冒出来的泉水很清。现在这个季节啊，今天酒泉零下温度大概是零下22度吧、包括现在中午的话，也差不多是零下15度左右。但是这个泉水没有结冰，你看。还冒着热气呢，没有结冰。小鱼在里边还自由自在的啊啊！这是一年四季都不会结冰吗？这好水，说饮之令人受。听霍军讲，这口泉日平均出水量达到3万立方米，冬季不冻，夏日清凉，水温常年保持在6至8摄氏度之间。那这为什么它是一年四季都不会结冰呢？包括现在的温度也已经很低了，因为从地下很深处上来，比地面地表的温度要高多了啊。这个水是从哪儿来的呢？这个水应该是祁连山的雪水在地下经过漫长的这个渗漏过程啊，那么一个过滤过程，你看这水非常清澈啊，所以这个泉它是一个宝泉。公元前121年，汉武帝派骠骑将军霍去病西征匈奴，河西之战大获全胜，汉武帝赐3坛御酒予以犒赏。霍去病认为功劳属于全军将士，便将御酒倒入泉中与将士共饮，从此酒泉的美名就传承至今。我们的城市的名字就是这个泉的名字，泉就是城市的根，也是城市的源头。那么全中国以酒命名的城市唯此一座，所以这个泉呢和酒泉的文化历史有密切的关系啊。听霍军讲，酒泉不仅历史文化源远流长，
这里还是夜光杯的出产地。离开酒泉盛极公园，我们来到酒泉夜光杯厂，这是一家有50多年历史的中华老字号企业。夜光杯是我们酒泉的一种名产，工艺非常精巧，传承历史也很长，它是用酒泉祁连南山里边的墨玉，祁连山的玉石来做的这夜光杯。唐代就有这个有关夜光杯的诗句，葡萄美酒夜光杯、所以它非常有名，说的就是酒泉当地的这个夜光杯，说的就是这个夜光杯啊，因此它的历史渊源很久，而且它酒泉盛产美玉，我们号称金章叶银五为玉酒泉啊，这个玉呢就和夜光杯生产用的这个墨玉呢有密切的关系。由于盛产祁连玉，酒泉也被誉为玉酒泉。听霍军讲，唐代诗人王翰的《凉州词》中一句“葡萄美酒夜光杯”的千古佳句，让夜光杯家喻户晓。在展厅门口，我们见到了夜光杯雕刻技的传承人黄月素和夜光杯厂的厂长蔡杰。咱们看这个是很普通的一块石料但是呢，大家看到沾水，绿水一做，它比较黑绿相间，亮一点了。听蔡杰说，祁连玉是一种名贵的玉石，其质地细腻，纹理自然，色泽也很鲜艳。祁连玉外表看似普通，但只要在玉石表面撒些水，就呈现出绿色或黑色。如果经打磨和抛光后，玉的质感和光泽就更加明显。这个玉石一合石头半合玉，这个我们洪水河这个里边，从祁连山流下的这个沟里边，这种石头非常多啊。绵延千里的祁连山自古被誉为群玉之山，其玉石种类非常多，其中储量最大的就是墨玉，也是制作夜光杯的最佳原料。我们来到展厅，这里陈列着很多夜光杯工艺品。地方是刚刚我们看到在外头，它的这个玉石是非常的厚的。对，把水泼上去的话，对，虽然它很透亮，但是现在成品的这个夜光杯很薄了，包括在灯光之下它很透亮。对，这也是祁连山玉石的这样一个特点嘛。对，它呢不但是咱们这个一个玉的一个特点，而且也是这个夜光杯的特点，我们的技艺的一个特点。嗯，那么咱们看到这个杯呢，它的这个它的厚度，不足一个毫米。不足一个毫米。你看看这个厚度，对，可以看到鸡蛋壳差不多跟鸡蛋壳的薄如蛋壳，对放到光底下以后，感觉以后薄如蝉翼，还是透明的，还是透明状的。那么玉石能做到这么薄以后，在咱们国内来讲的话，这种技艺的话，也是一流的技艺。在灯光照射下，夜光杯显得玲珑剔透，熠熠生光。那黄老师，您从什么时候开始就学做这夜光杯了？我做了已经几十年了。几十年，您今年，我今年66。66。黄月素今年66岁，从17岁开始，他就跟老艺人学习雕刻技艺。听他说，作为传统手工技艺，夜光杯雕刻技艺已经被列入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名录。酒泉夜光杯在保留传统工艺的基础上，先后开发出100多种样式。其中仿古样式的夜光杯因其雍容尊贵、古色古香，被誉为夜光杯中的珍品，远销到欧美、东南亚等20多个国家和地区。对，哇，声音很清脆，这个声音很清脆啊。对，因为是玉啊。啊，咱们说这些君子如玉响当当啊。哦，祁连玉啊，硬度呢是在4度到7度左右，它属于是适中的这一个硬度，所以它特别适合做这种器皿。夜光杯光亮度越强，透光性越好，价值也就越高。听蔡杰讲，鉴别夜光杯品质好坏，主要靠眼观和手感。眼观是看杯体是否光滑透亮，有无裂纹和粘贴痕迹。手感主要是看杯体表面是否光滑细腻，具有柔和的玉质感。那么我们古人呢，他们得到一块玉之后，那么它做成一个器皿，本身是一个非常的一个难的一个事情。那么再加上咱们这个玉制的产品，它本身有透光性，那么做成器皿之后，放在月光下饮酒，做食，听蔡杰说，夜光杯有水满而不溢的特点，在杯中倒满清水。虽然水面高过杯沿，但却不会轻易溢出，因此夜光杯也称为夜光长满杯。咱们夜光杯啊，这种祁连玉还有一种特性，咱们看到啊，除了这种整体发透亮之外，它有很多黑色的这种纹路，经过我们这个
这专业机构检测，它呢含的是一种矿物质。矿物质。对，它最其中的最主要的含的是游离铁，啊，游离铁。那么我们这个也经过检测，因为这种器皿以后，饮酒以后它是无毒、无色、无味的，啊，对人体是完全是无害的。由于祁连玉的成分中含有大量铁元素，所以呈现为黑色。用锡制成夜光杯，看似透亮翠绿，却有墨光点点。咱们酒泉本身它就是作为一个最早的御史的一个中转站，啊，御史中转站就是把西域和田域，那么运送到中原的时候，因为路途太遥远，对，啊，经过敦煌，那么到酒泉玉门关的，到玉门关以后中转开始来的，所以咱们酒泉也是作为这个最早的一个这么一个御史之路，御史之路。据专家考证，早在先秦时期，就有一条连通新疆、青海和甘肃的玉石之路，成为玉器等商品进入中原的贸易通道。著名的玉门关就是因玉而得名。在漫长的历史长河中，酒泉与玉石结下了不解之缘，如今这里也成为了夜光杯的故乡。我们走进加工车间，几位工人正在制作夜光杯。因为我们现在呢看到呢，就是做夜光杯的一部分的工艺啊。咱们夜光杯呢，从它的选料开始到它的成品，总共呢最简单的一个杯子，你需要33道工艺。33道。对。听彩姐说，做夜光杯要经过30多道工序才能完成。虽然夜光杯外形不大，但制作起来非常不容易。就是要求工人呢，他要心灵手巧。一方面眼睛看着，另一方面他要靠手来感觉。用手感觉来打磨。那么像出水的时候非常容易把这种产品做破。这个就是完整的一个整一个工序，每个流程。听彩姐说，夜光杯已经成为酒泉的旅游产品，市场上也出现了很多价格低廉的夜光杯纪念品，不过其质量却难以与正规厂家生产的夜光杯相媲美。技艺熟练的这种工人，一天现在的话一天可以做6到12只，那么现在已经是非常好了。像我们的这个老一点的这种机器，他们都是用传统的手法做，用手拉脚套的那种机器做，那么做快一点也要3天才能做一只杯子。3天做一只夜光杯？对，3天只能做一只。那现在工作8小时，您说也只能出6到12个。过去生产夜光杯全靠工人手工操作，既费时又费工，那时工厂一个月也只能生产100多个夜光杯，现在采用半机械化方式生产，效率大大提高。一些民间小企业生产的夜光杯，由于制作工艺粗糙，甚至将破损处进行占卜，常人很难辨别。但这也影响到夜光杯的声誉。针对这种现状，夜光杯厂希望制作出更多高品质的工艺品。方老师，那现在学习夜光杯的人还多吗？不是太多。不多了。这也是我们现在面临最大的一个问题，啊，就是一个传承的问题。你像我们这个传承的话，已经快70岁了。那么现在以后做夜光杯啊，咱们看着做夜光杯比较精美，但是做夜光杯是非常辛苦的一件事情。现在以后这个年轻人呢，越来越不喜欢。酒泉夜光杯闻名中外，靠的就是一代代老艺人薪火相传的执着精神和辛劳付出。对于老艺人们来说，最大的问题是如何将这门技艺传承下去。那您觉得面临着现在许多年轻人不愿意做这个事情，怎么去把它发展下来呢？我们想做一些更多更精美啊更好的一些产品，那么做成一种传世的制作啊。那一方面是把夜光杯的一种文化更好的以后去发扬下来，让更多的人来了解到我们的产品。我们想把这个产品在我们的手里以后把它发扬光大，那么虽然有很多的困难，我们是就是尽量去克服它，还是从产品自身上来讲，所以要把它进行一个创新。对，进行创新。那么现在以后，我们也在研发，做些几个好的一些结合。一代代玉雕师傅用自己的聪明才智和勤劳的双手，创造出精美绝伦的玉器珍品。我们也希望这项传统技艺能更好地传承下去。让酒泉夜光杯能继续名扬天下。大雁飞过老桥，明月
高鳌台，梦里驼铃一阵，醒来桑田沧海。谁还在挑灯风衣，将家书托于幽无差，谁在吟唱那首出塞，一腔血誓中澎湃，期盼我长风万里，无千载平仄洁白，一方青砖一曲婉约的词山河如画，水云间。悠长。